这个是我今年最满意的一个烧烤炉，同时它也可以作为烽火台来使用，来自 Bundock BD494，它的设计非常的特别。接下来我就组装起来给大家炫耀啊，不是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就是它的完全体了。我第一眼看到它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些日本的设计师脑洞是不是太大了点？就这么几片5金零件合在一起，居然可以组合成这样一个多功能的烽火烧烤台。它的各个套件互相卡住之后是非常稳固的，整个人压在上面，它都只是轻微的晃动，而且你就可以整个抬起来。它本来是散开的耶，现在居然可以整体上这样拿起来。你往中间这个炭盒里面加炭的话，这就是一个烧烤炉，2家人出来烧烤它都是够用的。或者你可以往里面放木柴，直接把它作为一个烽火台来使用，就可以在这上面进行野炊。这里可以放锅具进行烹饪，上面作为一个保温层，一直给你热水。收起来呢，就一个小袋子，1、2家人带出去啊，吃个烧烤、烤火，可以说是相当惬意了。唯一的缺点是它里面这些零件放在一起的时候会有点响，而且这个装备在国内呢被炒的价格虚高。我很好奇女生会不会喜欢这样的装备，但至少作为一个男生来说，这种组装的东西实在是太有魅力了，所以我真的是非常喜欢这款炉子。接下来这1年应该会成为我户外烧烤的主力军。总的来说，这是一款非常便携、可折叠、实用的，书非常推荐并且认可的一款烧烤炉。